欢迎收看《健康2.0》，我是江俊，我是伟如。其实现在很多人都养狗，然后狗真的很可爱哦。有时候你走在路边看到别人家的狗，对，好可爱，就想去摸一下，对，就一不小心就被咬了啦。是，还有其实有看到新闻有一些画面啊，有些邮差啊，或者一些外送员啊，会去追，所以有那些狗会去追它，它那些外送员可能骑摩托车就跌倒了，反而发生一些意外哦。其实有时候狗虽然很可爱，但是如果你要去亲近一些陌生的狗，是，真的是要小心啊，是有方法的哦。没错，不只是陌生的狗要小心，家里养的狗也要小心，因为有些狗狗会在不知道的情况之下，就突然咬了主人。其实背后的原因真的非常的多，像是艺人萧亚轩，他就说他曾经被他家中的爱犬给咬伤了脸，他还因此住院2个月的时间。那为什么他的狗狗会突然咬他？他就说，因为这只狗狗之前的饲主有虐待他的行为，导致这只狗狗呢心里是有阴影的，所以偶尔会有失控的状况。但是萧亚轩现在用满满的爱在调教这只狗狗。另外一位呢就是新梅姐，新梅姐呢家中有养了一只杜宾狗呢，叫做 Large。她就说呢，她有一次只是心疼了这个杜宾狗狗呢，她去结扎之后的伤口，想要帮它摸一摸，然后换个药，结果没有想到 Large 就咬了她一口，而且脸上还缝了11针。哦，咬很大。对，但是新梅姐完全没有怪她，她说因为狗狗刚结扎，难免心情会不好嘛。现在跟 Large 还是相处得非常的好哦。另外一位呢就是彩华姐，她说呢，她刚收工回家呢，想要跟狗狗亲近嘛，这时候她就摸摸它的嘴巴，可是狗狗这时候发出低鸣的声音，甚至露出牙齿。彩华姐还跟她讲说不行哦，这样丑，没有想到狗狗就立刻咬了她的手指头，马上就流血，甚至淤青了。不止这3位艺人，养狗资历超过50年的佩姐，50年啊，对，家里也有狗狗曾经会咬伤家人，甚至闹离婚啊。对，因为那个时候贝克语才刚生，不是我今天带来这只妹妹，是西施狗，是因为那个时候儿子7坐8爬，正在爬。对，那天我出去工作，然后呢，我们家西施呢，她是躺在那个茶几里面下面，我们家贝克语呢就去拉她那个尾巴，她觉得很好玩，她会这样甩嘛，她把它一拉出来，那个狗正在睡觉，可能 Kimoji 不高兴了，就回头一咬，把我儿子的脸咬对穿。对穿了，因为那时候才7、8个月，然后后来他就哭啊，吃奶嘴就哭啊，哭的时候刚好我先生在家，那他正在上班，那时候他在 IBM， 然后正在上班，那我妈正在看《还珠格格》然后呢就这样子吵啊，吵的基本先去打破伤风嘛，回来以后就我老公就说这个狗第一个就不是第一个不能养，那我妈说不可能，我是爱狗的人，然后第二个我老公说那就把那个。狗罩起来，那可是西施是扁鼻子，罩也罩不起来。那我老公说还有一个办法，就把它拿到阁楼上，用笼子关起来。那我妈说这样太虐待动物，因为她从小就是跟着我们嘛。那我到最后我老公就说都不行的话，那我就把孙子带走，带回美国。很 man 对不对？对，很 man 可是我站在那里呢，我妈就说叫我说句话。为难哦，我一辈子爱狗。对。那我老公就说，那狗重要还是孙子重要？就僵在那边了。那我就心里想，你们可不可以不要再吵了？为了一只狗，如果要离婚的话，不是很丢脸？讲出去。后来我就回去房间跟我讲说，我妈妈是因为爱狗，那她又是我们的长辈，你做晚辈。她说，可是我心疼我的儿子。我说我知道。那我也跟我妈妈讲，我说将心比心，这也是你的孙子，所以我就两边手一样，收了快3个月，他们才慢慢。可是我儿子到现在脸上就一个还是一个小伤疤，其实蛮奇怪的哦，就是如果陌生人被自己的家狗咬到，好像比较合理哦。可是自己的主人为什么会咬呢？就想问一下戴医师，怎么会这样子啊？为什么啊？其实我们刚刚看这几个案例，听起来每个人都有一套，就是我经常讲是标准的主人说法。我认为他是这样，我认为他是那样，其实都不是这样。你们想象中说，因为什么心疼他，什么心情不好，结扎心情不好，那不是心情不好，他根本压根都不知道自己被结扎，他就是伤口在疼痛。所以那就是疼痛问题。小狗在沙发下面，我不知道你家的狗当时是什么状态，但是任何一条狗你莫名其妙去拉它，它回头反咬你一口是很正常的反应。当然很多狗的只是会警告，不会真的咬下去。所以我们还有另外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整个教育上并没有做到一个小朋友还没有到能够走路之前，根本都不应该让狗跟他独处。所以并不是说你们离不离婚的问题，根本来讲就是。对吧？你应该就是离婚造谣就对了，你就应该让这个小朋友一开始就是妈妈也好，或是你的妈妈，或者你先生其中一定要有一个就是成年人在旁边陪伴，去控管，这样子不应该跟让太小的小孩跟狗独处就对了。本来很单纯的事情呢，变得很复杂。OK。那其实就算自己家里的狗，因为如果你在床上我拖你的脚，对，你也会生气啊，对不对？所以。
有时候我们要尊重狗，陌生狗也好，自己家里的狗也好，你很多是强迫的。是，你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？我们去抱狗的时候，就是哎呀好可爱，就往上去。对狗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脸，就唰就跑到你面前来。那从来都没有，应该是先蹲下去，然后拍拍你的腿。是，如果它愿意过来就愿意，然后你可以摸摸它的胸口，然后手放下来。等它自己愿意，它会再告诉你我还想要。是哦，你的狗就很明显，现在这一只就很明显。你要摸它，你不给它摸，它还拜托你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就算是自己家养的狗，你接近的方法不对，也是会引起它生气的。对，像我自己在接触陌生狗的时候，我会看一下它的面相，因为现场狗狗来看呢，微微的满满看起来是最呆萌的，应该最好亲近。应该可以随便摸，对不对？它有咬过人吗？哦。它不会咬人，它会咬狗啊。对，就是它其实发豆看起来很呆萌，但发豆其实是有，我觉得还是有个性哦，斗性的。那我家以前就一直都是养发豆，对，它跟我妹的柯基打架起来是也没在输的，没有在输，而且我妈为了去拦，对，就去医院缝啊，也被咬伤啊，好可爱哦。它不是故意的，它在打架，那你手要去的时候，你去制止它，他根本没在看，他咬下去，我妈尖叫之后，他就傻住了，对，可是就已经一个洞了。OK， 就想问一下那个戴医师了哈，那比如说现在啊，以这只美眉为例好了。你现在想要靠近它，应该怎么做才会比较有办法跟它亲近呢？让我出来做嘛，示范一下。对，我们很好奇。我一般有时候看到犬在跟你玩，它很可爱啊。人身上抱着的时候，我们通常就是会先问主人，它可以摸吗？但是主人的话不能信的。主人的话不能信，所以它可以，我们手过去就会有问题。所以它其实它会有反应。如果它完全对我们没有任何，像它现在也不看我，也不管我，我就基本上我就不会去摸你的狗。为什么？那 OK， 它看天空哎。那我会让它闻，看了先闻，我会先让它闻，我不会就直接就去摸它，这样摸下去这是一种压迫，不要直接摸它的头，不要这样上去，所以我们会手靠过来让它去闻。如果他不想，他就没有打算跟你有互动，对，那我们就不要碰他，因为你要尊重他嘛，一样的道理。我直接来摸你，你也就很怪啊，就不舒服的感觉。对，所以基本上就最好是，如果在地上的话，我们就是蹲下来，这样地上，对。他不想，他想找狗，所以看他的反应，其实就对，其实他没有想要跟你互动，我们就不用强迫他去。等于是说，如果他有想要跟你亲近，他自然会靠近你。对，就是我们如果想要互动，说哎你好，我会伸手，你不跟我伸手，我们就表示没有友好的意思，这样，所以不要强迫人家。没错，所以狗狗的情绪也是要顾，但是我们还是最关心就是狗狗健康问题啦。佩仪姐家里几乎都是养小型犬，对不对？对，之前有养过马尔济斯，也是有心脏方面问题，就突然离开了。我年轻的时候20几岁的时候，那时候养也是马尔济斯，是然后后来养了7岁多吧，但是那一只我有给它生，这一只我没有给它生，现在这一只已经快9岁。那一只大概在3岁的时候也有给它生过，是，然后生了一个儿子，然后它就很容易，比方说一按电铃。它就会汪汪汪汪，那只就有一点神经质，然后它会常常会到差不多6岁的时候，它就会这样，就会有这样，心肺功能就很差了，就不知道，就是它常常一嗨的时候，它就或者叫得很厉害，它就会有这样的动作。那当时我也忙着拍戏，没时间带它去看医生，我也不知道它是心脏病。就有一次我回家的时候，它摇尾巴，这种狗特别容易兴奋，摇尾巴，后来它就缺氧了，就昏倒了。哦，摇到一半昏倒，就在鞋柜那边就昏倒。我就吓死了，后来我把它摇一摇以后，它又清醒了，那我就没当一回事。是，结果还隔了1天以后，它居然死在我床上。因为它就是都睡在我的，跟我睡，居然就这样死了，而且还贴着我。突然的，我就很懊恼说，它就已经过世了。对，我很懊恼说，当时它有这种状况，然后又昏倒，我都没有去看，因为我太忙，那时候8点档通宵熬夜。对。然后另外一只小的，他儿子，对，他儿子那个时候是有到4岁就开始也是气喘，然后我就到医院去，他是用一种那种喷雾，在一个箱子里面，每天要让他呼吸一种对扩张器还是什么东西，后来到最后也是走了，4岁就走了，感觉心脏都很不好的哦。没错，因为不止马尔济斯，其实他有一个问题是我觉得我插个嘴啊，就是因为。你现在知道这个声音哈，很多人会弄不清楚，原来是心脏病。对，那是心脏病。不是，那不是心脏病，那叫逆向喷嚏。它也像打喷嚏往内，跟我们鼻涕塞住一样啊。然后喷嚏往内打的这种叫逆向喷嚏。是。另外，你是用超音波喷雾的那个东西，那叫气管塌陷。通常它的症状就像这种的，比较会偏向是气管塌陷。但是不管你是哪一个，你都应该
定期的到动物医院去检查。所以它其实本来也许它就是心脏病，它又合并又有其他症状。是。那我觉得不能让消费者认为说那种就是心脏病没有了，是那个是不用治的。不但是你跟他学那声音很像的。但是会出这种声音的，其实法斗也会，因为法斗的呼吸声其实也蛮大。我以为家里还有一只13岁的法斗，也是有心脏方面的问题。我家另外一只13岁是因为我是13岁那只是每半年就做一次健康检查，每半年。对，那他是在2-3个月前检查出来，就是左心室的心最靠近底端的地方有一颗肿瘤。那其实我的医生马上隔天就安排了另外一个心脏也是心脏科的医生，就再照了一次。那个医生就是一照就说哇，你这是神犬嘛？然后我就说神犬。其实2个医生都没有判断出来那是什么肿瘤，因为好像心脏是不是肿瘤有4种？对。可是他的意思就是说，因为他没有堵在那个出血口，所以就是对，就是还算是幸运在后面，但是。因为13了，他是跟我讲说，2个都跟我讲说不建议再开刀，那心脏的部分也不建议做比较激进式的治疗，怕他会突然变大或什么这样子。那他有讲到说，台湾可以开的比较少，那我有就是在那个医院遇到一个就是马尔济斯的主人，那他应该是很贵妇，他的。马尔济斯心脏病就是带去日本开刀，他花400万。400万，对，可是比人还贵，对，因为他要去住什么东西那些。那我的狗狗现在就是吃褐藻角那一类保养对，就是然后2个月后再做一次心超，所以现在都感觉状况都控制得很好，是不是？其实他目前都没有什么状况，那我就是抱持着他，因为13，他就是他爱吃、能睡觉，然后维持室内的温度，顺着他就好了。OK， 其实听起来好像小狗怎么那么容易会有心脏病啊？就像姚医生，如果小狗真的有心脏病，它看起来会有什么样的症状？而且是不是不同种类的狗，它们得到心脏病也不一样啊？姚医生，好，我们先讲一下我们正常的心脏哈。我们正常心脏的话，要有几个功能，它都要正常。所以说。第一个，我们瓣膜要正常，比如说瓣膜的开关要正常，不能逆流啊，不能脱垂。然后再来的话，瓣膜下面会有腱索，那有一些因素可能因为腱索断裂啊，可能会引起脱垂。对，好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是说我们的心肌收缩要正常，好，然后我们的厚度要正常，然后各个腔室大小要正常。然后血流的方向也要正常，对，也要正常哈。你如果说逆流的话，可能会造成一些淤血性的一些心肌病等等。好，那在动物来讲的话，就我们比较常见的是3种的疾病，好，比如说第一个就瓣膜的疾病，像狗狗小型狗的话，很容易会有瓣膜的疾病。然后瓣膜的话，就像说我们每一个房间中间会有一个门，那这个门的话，开关它要正常。如果说它的开关不正常，它有可能老化，有可能疾病，有可能心肌炎，所以说它的关闭可能不正常，会引起瓣膜性的疾病。那这个在小型犬，比如说像马尔济斯啊，所以像这个妹妹是最常见的。小型犬特别容易有。对，那第二个的话就是扩张性的心肌病。那扩张性的心肌病的话，这个在大型犬比较会容易发现，就是说，它的腔室变大，它的收缩能力变差，这个也是属于一种心脏病。那第3个比较常见的是发生在猫，就是肥大性的心肌病，或是说肥厚性的心肌病，因为它的心肌异常的增生变厚，对，然后它的收缩功能也变差了，所以说它血液的输出量的话可能不足，那很容易像这种状况的话，很容易引起血栓。那当引起血栓的话，很容易引起暴毙。很容易引起暴毙。那一般的那些小狗，它如果心脏不好，我们怎么会知道？如果说我发现我的猫突然它瘫痪了，对，那很多饲主送到医院来，他说，我的好像脚不行啊，关节不行啊，脊椎不行啊，它后肢不动了。那其实我们去摸的话，它后肢已经冰冷了，没有温度了，变冰冰的，跟它的体温不太。对，就那个就是血栓。我想说，一般的如果是心脏不好的小狗，它会怎么样呢？我们在家里面的话，
哦，譬如说我们要测它的呼吸，呼吸的话，我们要正常的呼吸大概15到30下。那如果说它的呼吸高于50下以上，这个我们就要注意喽。刚才还有讲到说咳嗽的问题，咳嗽的问题也会，譬如说我的心脏已经变大，对，压迫了，或是说我因为心脏的关系、心脏病的关系造成肺水肿，也会引起咳嗽，它传起来了。对，那运动能力变差，这个都是心脏病的一些前期症状。所以家里如果有养一些小型的动物的话，是要看它的呼吸有没有很快，还要帮它把脉啊，测一下到底心脏跳几下啊。其实狗狗很会跑嘛，对啊。但是如果你小心哦，如果你的狗狗开始变得不大爱动，小心它的关节出问题哦。我们广告之后回来告诉你。我是江坤俊医师，喜欢我们影片的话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加上开启小铃铛哦，就能及时收到我们的最新影片哦。